之前要快得多。当然了，在这个时候，一些沿海地区和一些较为偏僻的地区，也在中国的带领下一步步走向辉煌，并且身为世界上人口最多的国家，我们自然是有我们自己的野心的。就拿经济来说，如今的我们暂时是世界第2大经济体，但随着美国疫情的越发迅猛和国内严重的通货膨胀，甚至很多国家去美元化的执行，美国这个世界第1大经济的地位早已岌岌可危。而这个时候的我国却依然在快速稳步的发展，长时间下来，孰强孰弱自然一目了然。再加上如今的我国越来越注重高科技，就连房地产业都出现了全屋智能化，开灯关灯拉窗帘等都不需要人力来完成，只需要一句话全都可以代劳。与此同时，新能源的发展的速度也是越来越快。不说别的，就说如今街上跑的各类出租车基本上都已经是新能源化。其实从这些点滴就足够能看得出来，未来的我国很大几率是一个人工智能新能源的国家。面对这种情况，以下的5大产业就是我们普通人必须要抓住的发财机会。这首当其冲的第一个自然就是房子了，并且这房子可不是普通的房子，而是1线城市的房子。说白了，就是咱们经常说的北上广深这些城市。如果你能在这些地方有一间房子的话，那光是1个月的租金就够你生活了。甚至有一天你遇到急事，房子不仅能够很快卖出，还能拿到一个不错的价钱。而这些城市的房子之所以值钱，基本上都是因为设施完善、医疗水平高、教育条件好。当然了，还有非常重要的一点就是人流量大、工资高。咱们就拿广州的学区房来说，这种房子基本上都是2手房。也许在一些3、4线城市，2手房并没有1手房值钱，就算设施再完善，也比不过同等设备的新房价格。然而对于广州的学区房来说，却没有什么区别。如果你看过他们那里房价的话，你会发现，就算是20年以上的楼，每平米也能卖到8万到10万，甚至还有每平米10几万的。而这10几万在3、4线城市完全可以付一个首付。所以综合种种情况来看，如果你能够在1线城市拥有一套自己的房子的话，那么这对于你和你的家庭来说都是一笔极高的财富，甚至可以说是一笔战略资产。如果家里没有急事，那就租出去收房租；如果有急事，转手一卖就是一笔不小的钱，并且有了房子就可以落户。这对于下一代来说是一笔无法用金钱来衡量的财富。当然，也许你会问，那在3、4线城市有一套房难道不可以吗？答案是当然可以，只不过3、4线城市的房子必然是没有1线城市房子的价值大。并且对房价比较关注的人可以发现，如今因为各项因素的影响，3、4线房子的价格都在下降，甚至出现了1万多的房子如今变成了8、9千一平。而对于未来这些城市的房价是否还会下调，依旧是个未知数。再可以肯定的是，1线城市的房子只会涨不会跌，所以如果你现在有能力的话，可以考虑在1线城市买房，就算面积小一点，那也在未来也是一笔不可衡量的财富。如果说在1线城市买房对于很多人来说都是可望而不可及的话，那咱们接下来要说的这第2个行业就离我们很近了。这个行业就是粮食行业。民以食为天这句话相信大家都听过，你可以好几天不睡觉，但绝对不能好几天不吃饭，否则这对人体就是毁灭性的打击。没房子可以租房子或者是回村里，没有自己的车可以打车或者挤地铁。总之一句话，人没什么都可以，就是不能没有粮食这个东西。其实我们可以发现，粮食这个东西不管放在什么时候都是值钱的，尤其是在金融风暴和战争期间，那个时候的粮食就像是金子一样珍贵，